试听完，请问有听到后学的声音吗？有有，好，谢谢。好，9点了，那我们开始。点传师，各位领任、各位副领任、各位前贤，大家晚安。今天由后学学习导读。那在导读之前，我们先把麦克风关掉。开经记，无上甚深微妙法，百千万劫难遭遇。我今见闻得受持，愿解如来真实义。永嘉禅师正道歌，君不见，绝学无为贤道人，不除妄想不求真。无名实性即佛性，幻化空生即法身。法身觉了无一物，本源自性天真佛。五音浮云空去来，三毒水泡须出没。正实相无人法，刹那灭却阿鼻业。若将妄语诳众生，自招拔舍成沙劫。顿觉了如来禅，六度万行体中原。梦里明明有六趣，觉后空空无大千。无罪福，无损益，即灭性中莫问觅。彼来曾经未曾没，今日分明须剖析。谁无念，谁无生？若使无生无不生，换取机关木人问。求佛施功早晚成，放肆大，莫把捉。即灭性中随影着，诸行无常一切空，即是如来大圆觉。决定说表真身，有人不肯认情真。直结根源佛所应，摘叶寻知我不能。摩尼珠能不是，如来常理心收得。六般神用空不空，一颗圆光色非色。尽五根得五力，乃为证乃知然可测。镜里看见行不然，水中捉月真碾得。常独行，常独步，为达者同游涅盘路。调骨神清风自高，冒碎骨刚人不顾。穷是指口称平，实是生平道不平。平则身长披履合，道则心长无价真。无价真用无尽，力物应机中不令。三生四智体中原，八解六通心地应。上士一觉一切了，中下多闻多不信。但自怀中解垢一，谁能向外跨精进？从他棒，任他飞，把火烧天徒自辟。我闻恰似饮甘露，消融顿入不思议。观二眼是功德，此者诚无善之事，不因上棒起冤亲。何表无生持人力？中亦通，说亦通，定慧圆明不自空。非但我今独达了，恒沙诸佛体皆通。狮子吼，无畏说，百兽闻之皆恼裂。相向奔波斯却为天龙即听甚心悦。由江海涉山川，寻师访道为三禅。自从认得潮汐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。行亦禅，坐亦禅，语默动静体安然。
纵欲风刀长坦坦，假老毒药也先贤。我师得见难登佛，多解成为人汝仙。几回生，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止。自从顿悟了无生，于诸荣辱何忧喜？入深山住兰若，沉隐幽邃藏松下。悠游静坐野生家，去即安居时潇洒。觉极了，不思功，一切有为法不同。住相不思生天福，有如仰见虚设虚空。是历尽见还罪，招得来生不如意。真是无为实相门，一超直入如来地。但得本莫愁莫，如镜琉璃含宝月。我今解此如意珠，自利利他终不解。江月照，松风吹，永夜清宵何所为？佛性借诸心地应，误入云霞体上衣。降龙坡解虎系，两孤金环名历历。不是标行虚是此，如来宝藏清踪迹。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了知二法空无相。无相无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既明，见无碍，豁然隐彻周沙界。万象森罗隐现中，一颗圆光非内外。或达空波因果，莽莽荡荡遭殃祸。气有着空并亦难，还如逼逆而投火。舍妄心取真理，取舍知心成巧为。学人不了用修行，真诚认贼将为止。损法财，灭功德，莫不由私心意识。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遁入无生之见力。大丈夫秉慧剑，般若风息金刚焰。非但空吹外道心，早成若却天魔胆。正法雷，即法鼓，不持云溪洒甘露。浓香触他论无边，三圣五性皆行悟。雪山肥腻更无杂，纯入醍醐我常纳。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。一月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月一月色。诸佛法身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合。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也。禅指圆成8万门，刹那灭却三七劫。一切数据非数据，与无灵觉合交涉。不可毁，不可占，体若空虚无涯岸。不离当处常湛然，密集之君不可见。取不得，舍不得，不可得中之莫得。莫实说，说实莫。大师门开无庸涉。有人问我解何中，报道摩诃般若力。或是或非人不是，逆行顺行天莫测。无早成经多劫修，不是等闲相诳惑。见法闯立宗旨，明明佛事潮汐事。第一家摄手传灯，28代西天记。法东流，入此土，菩提达摩为初住。6代传依天下闻，有人得道何穷数。
身不立，忘本空，有无俱浅，不空空。二时空门原不着，一性如来体自同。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犹如镜上痕。尘垢尽除光实现，心法双忘记，性即真。皆末法24众生福果然调制。去甚远兮邪见深，魔强法弱多怨害。闻说如来顿教门，恨不除根令瓦解。坐在心，殃在身，不须验数更有忍。欲得不招无间业，莫谤如来正法轮。三禅林无杂树，玉米生成狮子住。尽林间独自游，走兽飞禽皆远去。狮子耳众随后，3岁便能大笑吼。若是也甘诸法王，100年妖怪须开口。圆顿教没人请，有疑不决只须争。不是三生成人我，修行恐落断肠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，差之毫厘失千里。是者龙女顿成佛，善者非则善心生厌罪。吾早年来积学问，亦曾讨书寻经论。分别名相不知修，入海算沙徒自困。却被如来苦苛者，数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正踏绝须行，多年狂作风尘客。众信写错之节，不达如来圆顿智。二圣精进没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。亦愚痴亦小癌，空拳指上生死劫。直指违越狂施功，根净法中须捏怪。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即业障本来空，末了应须还宿债。机逢王善不能参，并欲依王真得错。再欲行禅之见力，火中生莲终不坏。永失犯众无生，早时成佛于今在。狮子吼无畏说，身皆懵懂顽皮打。只知犯众上菩提，不见如来开秘诀。有2比丘犯淫杀，玻璃荧光真罪解。维摩大士顿除疑，有如夏日消霜雪。不思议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。世供养感慈劳，万两黄金亦消得。本骨碎身为足丑，一句了然超百亿。法中王最高圣，恒沙如来同共振。我今借此如意珠，信受之者皆相应。了了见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沙见海中偶，一切圣贤如电斧。假使铁轮顶上旋，定慧圆明终不失。日可冷，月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象驾真龙漫净土，谁见螳螂能拒策？大象不容于兔惊，大物不拘于小节。
莫将管介绑苍苍，未了无金为君绝。恭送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亲。灵宝齐鲁灵山地，莲花印证考三圣。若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雾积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周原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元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合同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今年去超生。似得西来白羊子，香耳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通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仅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耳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扯起照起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记下身，收服蓝颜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此念一遍神通大，此念2遍得超生。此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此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灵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，10叩，1叩，再叩，3叩，4叩，5叩，6叩，7叩，8叩，9叩，10叩手。爱想祈福诵经回向文。弟子姓氏姓女请各报自己的姓名。姓氏冯婉璇。姓氏洪之庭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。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。恳叩请辞。恳叩请辞。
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月会菩萨，月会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祈求三草大士无灾无难，祈求三朝大事无灾无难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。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。世所自导，生词昭格采纳。世所至导，圣慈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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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点